台中漫步森林登古关七雄。古关除了著名的温泉外，以八仙山、马仑山、东卯山等7座终极山所组成的古关七雄，也是当地热门的健行路线。而其中高度排名第5的东卯山，因呈之字形上坡，相较起来好走，是七雄中的入门路线。东卯山步道前段为台电保线道路，途中会经过几座电塔设施。而在绿林与岩壁交替的景观间，耳里听到的还是宣示夏天的虫鸣声。沿途蕈菇、蕨类等植物生态也相当丰富。甚至还能见到大片生长在岩壁上、古老而耐旱的蕨类植物万年松。不过东卯山虽被称作入门级，却因路程有6.7公里长，光是单程就需行走4到5小时，来回也是挺累人的。通过最后的碎石坡路段，便能抵达海拔1690.5公尺的东卯山。山顶有3角点外，腹地也相当广阔。在这里可以将周围的山峦景致尽收眼底，更是大举休息的好地方。动新闻下山记得吃冰报道。